鸡汤营养非常丰富，很多人都喜欢喝，但要怎么炖才不腥不柴，汤鲜味美，营养好喝。炖鸡汤首选老母鸡，把不要钱的老母鸡处理干净，一直怕不够吃，所以就用了半只，在经营的坦诚大大的小块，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。能不能耽误您一秒钟时间帮我点个赞鼓励一下，非常的感谢。烤好后用清水清洗掉多余的血水，捞出来冷水下锅焯一下水，这样炖出来的鸡汤更加清澈明亮。放点老姜去腥，大火煮开打掉泡沫，继续煮个一分钟，捞出来放温水里面多淘洗几遍，这样炖出来的鸡汤清亮不腥气。清洗干净的鸡肉放砂锅里面，倒入适量的热水没过鸡肉，加入老姜，泡软的干香菇。红枣，大火煮开调最小火炖80分钟，这个时候的鸡汤依然很清澈明亮。调味放盐巴，少许枸杞，继续用最小火炖10来分钟，用这种方法炖出来的鸡汤保证不腥不柴，汤鲜味美，营养好喝，喜欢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